好，大家好，我是那个口开真的假的聊天机器人的坑主 Mr. 华子。那我们做了一个 LINE 聊天机器人呢，陪伴大家一起来在 LINE 上面，陪伴大家一起来面对 LINE 假讯息。然后如果你在LINE 上面看到想要查的东西，就可以分享给真的假的 CoFets，然后它会自动告诉你呢，这其他的贡献者对这个讯息，有查过什么样的资料。那这个机器人知道要回什么呢？是因为背后有一个资料库。那若是这个机器人收到一则讯息，资料库里面找不到呢，它就会问对方是不是愿意成为全世界第一个回报这个讯息的人。那他同意之后，这个讯息就会出现在网站上面，善良的编辑们就可以上来看讯息，然后写回应。那我们从25万 LINE 使用者，收到超过6万则的讯息，然后另外一边呢，也有人在网站上面帮忙回应。那这些资料都已经开放在网络上面，那所有人都可以使用。那今天的话，因为公投近了，我们希望可以用来介绍真的假的主题分类这个东西，这个功能如何用来掌握公投讯息。那真的假的网站呢，其实是会用这个讯息应该给哪一种人看看这个东西来作为基准来帮网传讯息分类。例如说右边的这个讯息呢，你可能会希望给医师或者是营养师来查看，都可以分到这个医疗保健或者是食品安全的分类。那真的假的网站上面的各个列表都可以用这个主题来做筛选。针对千里三街公投的讯息呢，大家可能会希望给环保团体来看看，所以这个讯息常常可以把它标成环保或者是生态的主题。那重启核四公投呢，我们可能会希望能源业或者是环保团体的人来关注，所以这样子的讯息大多会标上电力能源主题。那近近来猪公投方面呢，你可能有一些讯息可能会想要给农委会或者是畜牧业的人来看来回，那这样子的讯息你就可以把它标成农林渔牧政策。那如果是有一些讯息，可能你想要给比较懂外交或者是给跨国贸易互动的人，来看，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把它标成跨国互动。公投法的话选还没有看到。这个分类东西其实是由 AI 跟人工来协作做成的。那单一讯息页面上面呢，会有这个分类建议按钮，如果你按下去，你就可以耸动的来标记分类。那今天我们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陪我们看这些讯息。那我们可以到 CoFets.tw 网站呢，替有帮助的查案回应按赞。那这会让有帮助的回应在 CoFets 真的假的聊天机器人网站上面更容易被看见。那如果你看到了一则你想要亲自回复的讯息呢，你可以按下我要查核辟谣，你在这里填写的内容就可以让真的假的聊天机器人的使用者看到，也可以加会 CoFets 生态系的大家。那这个专案在今年获选这个2021年未来大人物，然后参与这个专案的每一个人都是未来大人物。那今天大家可以来找我们，我们可以跟这个奖牌一起来拍照这样子。那请到 coface.tw/hack 一起来陪伴在 LINE 里面收到谣言的人，谢谢。